白萝卜加1物煮水喝，对付各种咳嗽问题。不管你是哪种咳嗽，学会了呢，都能省下很多冤枉钱。第一，白萝卜生姜煮水喝，能驱风散寒、化痰止咳，适合那些咳白色痰液还伴有鼻塞和流清鼻涕的朋友。第二，白萝卜川贝母煮水喝，能清热止咳、润肺化痰，适合肺热咳嗽，比如咳黄色的黏痰、流黄鼻涕以及喉咙肿痛的朋友。第三，白萝卜蜂蜜煮水喝，能润燥止咳，适合肺虚燥咳，比如总是口干舌燥、痰液稀少的朋友。